有朋友问，国内那么多演员，为什么单单选了黄渤去见马克龙？黄渤在娱乐圈可是出了名的高情商，不太会掉链子。而且黄渤有过多次主持大型颁奖晚会的经历，而且他的临场发挥和应变能力非常强，主持很稳，就这一点都可以脱颖而出了。和外国领袖对话，在没有任何准备的条件下，必须要有超长的应变能力。黄渤就是一个这样的人，他的主持风格幽默，话语生动，关键是能接得住任何刁钻的问题。再有是巩俐与其配偶主要参与了中法文化节活动的安排，而巩俐与黄渤曾经结识在金马奖典礼，巩俐是评委，黄渤是主持人，其幽默风趣的语境很符合法国人的谈吐风格，尤其与马克龙的风格相似，同时黄渤的身高又与马克龙有协调性，不会给双方造成压力，所以应该是巩俐推荐了黄渤。第三，黄渤是中法文化宣传大使，由他来接待理所应当，个人很欣赏黄渤，大方得体，从容淡定，既友好又显得不卑不亢，支持他。